陈王府这2天有什么动静啊？哎，还是愁云惨淡呐。听小五子说，成王爷每日里就是借酒浇愁，书也不读了，字也不写了，诗也不吟了。期间呢，嘉王爷去拜访过，让成王爷一顿抢拜，闹了个不欢而散。看来他们俩的梁子算是结下了。这个兄弟阋墙可不是什么好事儿啊。何大人，您这话有点言不由衷吧？这不正是您想看到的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，鄂总管？难道我一个首辅大臣要看着天下大乱吗？算我胡说，算我胡说。何大人，告辞了。在我面前装什么大尾巴狼啊？机不可失，你要尽快去见成亲王了。好，我立刻就动身。告辞。就大伤身呢，王爷。您即使不为自己，你也要为吴某这些仰慕王爷高才的士子们多多珍重啊！纵有满腹经济财，一腔霸业志，而无从成就，奈何？奈何呀？是啊，壮志未酬也就罢了。凭王爷的满腹锦绣文章，不愁文坛不留名。可怕的是啊，有人还要赶尽杀绝呀，王爷。王爷，有人已经在皇上面前告了御状，说王爷天天借酒浇愁，闹得府上鸡犬不宁啊。皇上听罢，龙颜大怒，据说还要派人来申斥王爷呢。还不肯放过我，欺人太甚。其实道理很简单，王爷才华，那是别人最大的威胁呀。只要有您在，那别人就睡不踏实。王爷，从那把扇子惹出的这场风波里，您难道还没有看出一些端倪来吗？人家不把您踩下去，那怎么会显得比您高呢？那个储君之位，他又怎么能得得到？怎么能坐得稳、睡得着啊？如此说来，这一切也就不奇怪了。不过我可不是什么软面团，能任由别人捏来捏去。煮豆燃豆萁，豆在釜中泣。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呀！豆萁相煎之时，那釜中的豆子哪有反抗的余地呀？曹丕掌握着生杀大权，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曹植纵有七步成诗之才，也难免被诛杀的命运呐。王爷，事到如今，咱还是委曲求全，忍辱负重吧，否则恐怕要招致杀身之祸呀。我绝不委曲求全，要杀要剐随他来。王爷，您难道非要下官以死相见吗？您难道非要天下士林痛失领袖吗？求王爷务必保全自己，勿使天下士子绝望啊！
疾风知劲草啊，吴大人。没想到此次变故，本王还能多你一个知己。王爷才华令杏兰高山仰止，能扶骑马已三生有幸。王爷珍重啊！下官告辞了。本王亲自送你。不，王爷皇室之规，下官消受不起。王爷务请留步，务请留步。本王一定要亲自送你。请。好，请。王爷你就别送了。没事。王爷慢点。王爷，您别送了。我必须送你。慢点。啊。王爷，您再送可就要折杀我。王爷，您别送了。你是本王的知己啊！谢王爷，这是下官3世修来的福分。王爷，后会有期啊！后会有期。行，请。慢走。王爷，起来。是。都躲开！你，王爷，去给我烫壶酒，快点儿！是。过去。哎，你呀，别让他喝了，酒壶里倒上茶水，知道吧？去吧。是。王爷，快！这是酒啊，这是茶水。王爷，真的不能再喝了，再喝就会伤身子了。你是谁呀？你敢管本王？反了你了！王爷恕罪。滚！跪在石阶上，给我跪一整天，不满1天不许起来！滚！是。小五子，在。给我拿酒来，不许耍花样。这。小五子，多留着点神啊！是，福晋。王爷。王爷，小五子，小五子，奴才在，请王爷吩咐。去过7壶酽茶，我脑疼都快裂开了。这就来，您稍等。
你去问问王爷，让这姑娘起来吧，这样跪着也不是个事儿。这。王爷，舒坦多了。王爷，您这气儿也消了，您看，是不是让他起来了？这么跪下去，得把人跪坏了。他还跪着呢。快让他起来。谢王爷。福晋，王爷叫您起来，还不赶紧起来？谢谢王爷。好。哎，快起来！慢一点，没事吧？扶起来，来，小心点啊！快点，弄回去。小心点。这几天就让他歇着吧，好好调养调养。这。何大人啊，昨儿个成亲王又闹起来了啊？怎么闹的？他罚一个宫女呀，在台阶上跪了1天1夜，差点致残呐。这成王府太监和宫女们都是怨声载道，都在叫屈呢。好啊，总管。这样啊，总管，一会儿咱们俩在皇上面前唱段双簧如何？何大人，您就说怎么唱吧。何大人，那个宫女病得不轻啊，搞不好的话要致残呢。甭管怎么说，先把人治好。要治病的话，还需要几味名贵的药品，麝香、藏红花。哎呀，用就用吧，太监宫女也是人呐。是。哎呀，朕在这儿听戏，你们啰里啰嗦、叽叽咕咕半天干什么呢？诚心扫朕的兴啊！奴才有罪，奴才有罪，皇上。奴才是想有急事请示何大人，不小心扫了皇上的雅兴，奴才罪该万死。给谁治伤啊？谁的腿坏了？哎，大大方方的说出来，让朕也听听。这，皇上，一点小事儿，您就别过问了。快说！故意瞒着朕是怎么着？奴才不敢。回皇上，是成王爷府的一个宫女腿坏了。腿坏了？怎么坏的？是跪坏的。跪坏的？哎呀，痛痛快快的说，别让朕一句一句的问。这，皇上，成王爷罚一个宫女跪了1天1夜，跪得太久了，就跪坏了膝盖。这个永兴还在胡闹，太不像话了。看来朕不当面申斥申斥他，他醒不过来。罗罗里，在，把永兴给朕叫来。这皇上息怒。皇上，奴才以为因为这点小事气坏了身子，实在是太不值了。依奴才看，嘉王爷现在已经是储君了，应该可以为皇上分忧了。此事就交嘉王爷处置。皇上以为如何？说的有道理，就这么办。传朕的口谕给永言，让他带朕到永兴府上，替朕申斥永兴，告诫他不许再胡闹下去了，否则的话，绝不轻饶。这。
贺总管。何大人，要有什么吩咐啊？贺总管，你先把这个送到承亲王府，然后再去见嘉亲王。这不必多问，自有妙处。我回去陪皇上。嘉亲王即将前来问罪，务必小心。人为刀俎，我为鱼肉，委屈方可求全。切，这个和珅呐，真是杀人不见血呀！老辣。圣上口谕，着嘉亲王永琰带圣上到永兴府申斥永兴，告诫他不许再胡闹下去了，否则圣上绝不轻饶。钦此。儿臣永琰领旨。嘉王爷，那您就照皇上的意思办吧，奴才告辞了。不远送了。哎，十一哥还在执迷不悟，让我带皇阿玛去申斥，岂不是要加深嫌隙吗？这可如何是好啊？哎，十一兄本是个通情达理的人，现在只不过是一时糊涂。王爷，你要海涵他的无礼，你们兄弟间应该平心气和的好好说说话，说不定能尽释前嫌呢。所以王爷这次见十一兄，不管他的言辞怎样过激，你都要忍耐再忍耐。这次我一定好言相劝。王爷，大事不好了！王爷，皇上派嘉王爷来申斥您了，这是何大人让带给您的，您快看看吧。好啊，我到底看他能把我怎么样？十一哥，小弟永琰前来拜会。你少来这套假模假式的东西，你意欲何为，我清楚得很。十一哥何出此言呢？皇阿玛是让我来申斥十一哥，可是我只想和十一哥好好说说话，你不要误会。误会？真要是误会就好了。私自赠你的扇子到了父皇手里是误会，判十七弟流放黑龙江是误会，到父皇面前告御状是误会，到现在来这羞辱我还是误会。永琰，你已经如愿以偿当上皇太子了，大清的江山就要归你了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难道你真要赶尽杀绝不成？我处事儿从来都是以孝悌为念，赶尽杀绝是从何说起啊？十一哥，你我在门口当众争执会被别人看轻的，容我进屋咱们俩平心静气说说话行吗？害怕了啊？你要是真的光明正大问心无愧，你会害怕在别人面前出丑吗？啊？好，今天我就让大伙都来看看你，大家都来看看呀！这位就是心怀鬼胎的皇太子，大清将来的皇帝。十一哥，你太过分了！别忘了我是肩负圣命而来，你就不怕落下个抗旨的罪名？罪名不小啊！我脑袋在这儿呢，快点给我来个痛快的呀！来人，在！承亲王永兴犯了抗旨之罪，把他拿下，关进宗人府，听候处置。是。好，终于拿我下手！你刚才挂在嘴上的孝悌二字呢？看来我和十一哥之间的疙瘩是永远也解不开了。我
我对他是一片诚心，处处忍让，唯一的希望就是能和他言归于好。可他为什么要步步紧逼，逼得我无路可退呢？可能是时机未到吧。王爷，既然你已经尽力了，就不必烦恼。但愿如此吧。可眼下，我怎么向皇阿玛复命才好啊？王爷，你一定要三思而行，得给自己留一个回旋的余地。我明白。父亲，你觉没觉得这事儿有些蹊跷啊？王爷的意思是？十一哥近来的所作所为一反常态，这里面会不会另有原因呢？你说的有道理。那究竟是什么原因啊？什么？嘉王爷真的把成亲王关起来了？可不是嘛！要真是按抗旨罪论处的话，成亲王可就要大祸临头了。哎呀，嘉王爷上了别人当了，我得让他知道。你怎么说呀？小心到时候再把你给牵扯进去。我自有办法。我去给王爷送杯水。这不是给王爷的。哎呀，顾不了那么多了。王爷，请您赶紧放了成亲王，否则就上了别人当了。宽儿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奴婢听到成亲王府的宫女们说，最近吴醒兰吴大人经常密访成亲王府，他每去一次，成亲王的脾气就坏一次，这不是说明了成亲王是受了别人的挑唆吗？如果两位王爷真的闹起来，那岂不就真的上了别人的当？要是被宗人府以抗旨之罪密处，那后悔可就来不及了。原来是这样，果然有人上下其手，我竟险些上了他们的当。德林，德林，奴才在。你立刻去宗人府把成亲王给放了，要快。这，官儿，快起来。幸亏你及时告诉我，否则就要铸成大错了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王爷对奴婢恩重如山，奴婢不忍心看着王爷上了别人的当。真不知道怎么感谢你才好，官儿。官儿。王爷，福晋还找我去做事情呢，奴婢先告退了。快去吧。程王爷您请，外面那顶轿子呀，就是送您回府的。我不走啊！想抓就抓，想放便放啊！这不是拿本王当猴耍吗？这真登了基，还能有我活路吗？哎，王爷，您息怒啊！当时嘉王爷在气头上，他一回府啊就后悔喽，赶紧让奴才请您回去。哎，您受罪了，您包涵包涵。回去告诉他，滥施淫威没好下场。甭说他现在没当皇上呢，真当了，本王也不惧他半分。拜见程王爷。哟，程王爷，您这是去哪儿啊？回府啊。嘉亲王开恩了，暂时不杀我了，我还不赶紧回去苟且偷生去啊？哦，王爷您请多珍重。成亲王放出来了，这是真的？是真的，这是我亲眼所见啊！本来想进去给他拱拱火，嗨，他出来了。我这准备了一肚子词儿，一个都没用上，可惜了了。这回这么快就反应过来了啊？学聪明了，好啊！
那咱们就接着过招呗，倒看谁笑到最后。王爷，如果您觉得成亲王这个疙瘩还能解开，见面又没办法说，您不妨试试写信看看。信我倒是写好了，但不知是否妥当。正好，你帮我看看。情真意切，成亲王看了必有所动。但愿如此吧。德林，奴才在。明天啊，把这封信当面呈交给成亲王。这。和珅最近是越来越猖獗了，必须尽快予以遏制。如果曹御史能够再上一道奏折弹劾，和珅自顾不暇，就难以兴风作浪了。那你就去拜访曹御史一趟，让他重新写一份弹劾和珅的奏折，我去面呈皇上。好，奴才这就去。另外，陈王爷那里，我再托洪亮吉去劝说一番，或许他能点醒成亲王爷。那就再好不过了，你快去吧。这。王爷，洪亮吉洪大人来了，快请。这。王爷，詹吉，你我是师友，不必行此大礼，快起来。王爷，亮吉再次冒险前来，就是要让王爷听亮吉讲几句话。有话但讲无妨，不必长跪啊。不，亮吉就要跪着把话说完。王爷一定要听亮吉一劝。王爷，亮吉和您虽然不能经常见面，但是您的一举一动，亮吉时刻挂念在心。您知道吗？您的处境现在已经很危险了。作为挚友，我认为王爷已经被人引入歧途。如果再这样下去，不是招来杀身之祸，就是会和嘉兴王斗得两败俱伤。王爷，您不要再这样消沉下去了，你要抖擞精神，猛醒才是啊！您知道吗？嘉兴王并不是您的仇敌，您的真正仇敌是那些个想引您入歧途的人呐。你是说是我错了？啊？连你也觉得是我错了？儿臣叩见皇阿玛。起来吧。这，哎呀，你连夜求见，有什么要紧的事吗？皇阿玛，儿臣这儿有一份盛京将军宗云和御史曹锡宝联名上奏的密折，请皇阿玛过目。啊，一个是带兵的武将，一个是朝中大臣，他们怎么搞到一起去了？这可不是什么好事啊！他们都是皇阿玛的忠臣啊。谢皇阿玛。他们都是皇阿玛的忠臣，平常往来也并不紧密，只是为了弹劾和珅才联名上奏而已。你是不是跟他们来往过密啊？儿臣也只是替他们转呈奏折。皇阿玛，因为和珅把持着军机处，凡是弹劾他的奏折都一律被扣下，无法上达天听。你呀，一提起和珅就没完没了。忘了朕怎么跟你说的了？别沉不住气嘛。将来怎么君临天下呀？
儿臣知错了，皇阿玛息怒。儿臣只是担心太放纵和珅。有朕在，有什么可担心的呀？儿臣知错了，儿臣知罪。朕现在还没糊涂，大事还能掌控得了，你不要担心。朕准备把大清江山都托付给你了，你可不要心急呀。皇阿玛这么说，让儿臣无地自容啊！苍天可见，儿臣绝无二心。皇阿玛，朕的话是说重了一些。起来，起来，起来。是，你呀，听我就算了，别往心里去，啊。这个奏折，朕不想看了，你拿回去把它烧死。是。最近呢，我看你还是出去一趟比较好，这样对你有好处。皇阿玛，你别误会，朕的意思是，让你到河北去看看朕的陵寝工程修得怎么样了。都修了10多年了，银子也花了不少。关于工程进度的折子，朕也看了不少，但是究竟修得怎么样，朕不得而知。你去看一看，仔细看一看，回来向朕禀报。那择日动身吧。儿臣遵旨。成亲王那边的火候可是差不多了，该下手了吧？现在所有人都知道成亲王是怨恨在心。如果嘉亲王遇到什么事儿，所有人都会觉得那是成亲王所为。最近嘉亲王要去河北视察陵寝工程，这是个好机会。跟你的人说，早做准备，就在路上动手。好，我这就去办。等，让你手下的杀手啊，找机会跟成亲王接触一下，探探他的口风，看他愿不愿意参与此事啊。如果他要愿意干，那再好不过了，就借他的手除掉嘉亲王，完事。万一他要是不肯呢？那就嫁祸于他，反正横竖他是脱不了干系。那要先铺垫一下吧，从一开始就把他紧紧的粘住。局由我来布，保管天衣无缝。好。昨晚洪大人来过，王爷今天该好点了吧？回主子，王爷是不闹了，不过，王爷，您这是？心里边煞是烦躁，我且出去散散心去。也好，王爷早去早回，免得府里挂念。小虎子，去跟着伺候王爷。这。给福晋请安。王爷呢？他刚出去啊。出去了。哎呦，奴才的腿要是再快点就好喽。究竟是什么事儿这么着急？嘉王爷给成王爷写了封非常要紧的信，
让奴才一定当面呈给王爷。既然那么要紧，那就把信交给我吧。那只能这样了。那请您一定要当面呈给王爷。你让家王爷放心，我家王爷一回来，我就把信交给他。谢福晋，奴才告辞了。何大人，何大人，何大人急召我们来，有何吩咐？成亲王马上就要出府了，咱们要抓住这个好机会。好，何大人，您就吩咐。傅大人，你赶快派插手去跟成亲王搭讪，探探他有无杀人之念。好，我这就去办。记住，自己千万不要露面，更不要让他知道杀手的来历。我记住了。吴大人，你找个理由把曹锡宝带去，一定要让他亲眼看到成亲王和杀手在一起。何大人高招，曹锡宝素有情欲，他的话谁都会信。将来一旦事发，有曹锡宝作证，永兴就难洗清了。然也，事不宜迟，赶紧去办吧。好，告辞。欲知祸福，占卜吉凶。欲知祸福，占卜吉凶。客官，要不要算一卦？去，别搅了我们家爷酒兴。小人冒犯了，请客官海涵。不过小人有一句话相送。客官本是大贵之相，虽然眼下暂时被一团黑云笼罩，不久便会拨开云雾见青天了。小人告辞。等等，请坐。先生果然是法眼通天呀！本人最近确实是烦恼颇多，不知先生能否为本人指点迷津呢？小人乐意效劳，请客官把脸转过来些，让小人仔细端详。曹明有眼无珠，竟不识天眼，冒犯了真龙天子，求饶小人一命。不得胡言，起来说话。去吧。这儿是酒楼，人多眼杂，瞎说什么？接着说。哎呀，吴大人，这曹大人呐，请。哎，吴大人，您不是带我暗查赌场吗？怎么跑到酒楼来了？哎呀，曹大人呐，吴某体力不济呀，您看这刚走2步，腿脚就酸痛起来。那我是想啊，要不咱们进去歇歇脚，这小酌一杯再茶不迟吗？好，那曹大人请啊，您请。好。那边。成我的天！咱还是换个地方吧。走吧。他怎么在这儿？吴大人，这程王爷怎么温夫到酒楼里来了？他们好像是……咱们没打扰最好。曹大人，咱们还是干咱们的正事吧。好啊，走吧。不过，客官虽有天子之相，却一直被一团黑云笼罩。
若在近期内此云不消散，客官不仅大治难酬，还会有血光之灾。那这团黑云何时能散去呢？这团黑云是不会自行消散的，需有破解之法。如何破解？人的命都只有一条，破解的方法其实也只有一条。什么意思？曹明还是直说着吧。王爷，最好的破解之法就是除掉假亲王。小人在黑道上有着翅膀，只要王爷一声令下，除掉假亲王易如反掌，那皇位就是王爷您的。你到底是何人？我是你现在最想找的人。好大的胆子！竟敢蛊惑本王犯上作乱，用心何其险恶！本王要将你拿下，打入死牢。小五子，在。狗贼！再让我看见你，我把你五马分尸！爷，这是什么人？兴许又是谁给我下的套吧？横竖我也不上这个当，想把我往死里整，没门儿。是，爷，您消消气儿。